是双和医院耳鼻喉科主治医师林以志林医师，林医师你好。你好，你好。其实打鼾哈，然后呼吸中止，但是其实我最困扰的是打鼾这个事情。我自己睡觉打呼已经很久了，我这样子我差不多70公斤，对，我就有点疑问哈，是像我们这样子一定快60，然后我一定会产生呼吸中止吗？这个其实第一个是做检查最准确了。那现在检查其实医院有在医院的检查，也有让你把仪器带回家的居家检查。那其实我们都说用数字说话最标准。那如果用快速的一个，像我们讲的一个问卷叫 STAR-BAN 的问卷，50岁，男性，肥胖，高血压。我没有高血压，但是我70公斤不算肥胖，因为他 BMI 要大于35。对啊，我还没我还有一段距离。然后有听到打呼声，有。然后平常有人看到你呼吸中止或是呛到，半夜醒来这种，脖围超过40公分，没有量过。刚刚讲的这几个，只要有3个以上，你大概就有呼吸中止了。可是脖围就是拿那种布尺自己。对，那个量就可以了。你说要超过40，一般我们这样的年纪正常是？它其实也不是年纪，它其实就是看你，因为你本身人不胖，但是你颈部的脂肪分布的比较多，那就有可能呼吸中止。会啊，因为好那个我觉得那一题会跑去医美，一直觉得脖子越来越粗。我们有遇过很瘦的病人，结果他下巴就是比较都是脂肪，对，福态。那也有遇过像我这样比较胖的病人，可是我呼吸中止是轻度的哦，因为我的这边的脂肪电脑断层扫下去很少，所以呼吸中止它会跟这边的脂肪有关。因为呼吸道它是等于想讲简单一点嘛，一圈嘛，这一圈是肉跟脂肪的比例嘛。那你肌肉越多，你的支撑力就越好，就越不容易塌陷。这个能训练吗？这可以训练了。这可以做很多训练，口咽肌肉的训练是一个训练。那又或者是如果有音乐上爱好，好比说你吹黑管、吹喇叭、吹黑管、吹喇叭，那个要吹出有声音的哦，要吹出漂亮的音色，那个是需要练到这边的肌肉。像以前世足不是有个 tuba 吗？有很长那个你吹得起来，那个就是一个练习。我觉得我的肺活量大概因为以前高中的时候有学过一点点黑管。对啊，我都跟病人讲说，其实每天叫你做这边的运动，你会觉得很无聊。可是每天叫你去吹一个黑管，因为黑管的声音很棒。对，你睡前就当作是一个练习，一个陶冶。那我觉得一个音乐可以陪你走很久，运动有时候有点难。运动好，我承认我有惰性，我已经被我太太念到不行。对啊，陪他1天，我会休息3天。对，很正常。好，可是就是我因为其实最怕，我到底应该比较怕打鼾呢，还是要比较怕呼气中止？它其实是关联性蛮强的，有打呼的病人有呼气中止比例很高。可是我们有遇过年轻瘦的女生打呼很大声哦，但是完全没有呼吸中止。那它是因为她鼻子阻塞，鼻中隔弯曲啊，有鼻息肉。所以每个人情况还是不一样。那通常我们常规的做法是安排睡眠检查啦，拍头颅侧面的 X 光啦，做内视镜从鼻子到喉咙看呼吸道，看你有没有哪里会狭窄，或者是塌陷。塌陷好像说我们喝珍珠奶茶，那我们的喉咙就是一根那个吸管，可是当我用力吸，我吸管先扁掉，那珍珠是不是就上不来了？对。那你的吸管为什么会扁掉？因为这边的脂肪比较多，肉比较少。那跟流体力学那个有关嘛？会这样子哦。对。那我没有这种经验，是不是表示我的那个食道这些呼吸气管还 OK？ 有可能，但是通常我们会建议来做个检查，睡个觉。那现在医院排的检查或是居家睡眠检查，其实都很方便。像双和现在可能等1-2个礼拜就做得到。那居家睡眠可能也是1个礼拜之内就做得到。所以等待的时间不会太久。可是像好，可是我最困扰的是打呼就是因为我跟我太太都有。我知道是有一种是可以用雷射。可以啊，
可是它效果还是有一个时间性，它没办法一劳永逸了。几个面向啊，第一个是如果你再胖回来，一定都任何手术都还是会失败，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是你雷射要切到什么程度？你切割的越多，缝合的越多，那你效果就越棒。那相反的，你比较怕痛，你要很小心做很少的，那当然还是会有进步。可是这样的进步缺点就是复发快。可是雷射可以一劳永逸吗？一劳永逸就还是看你第一个主射的部位。那如果只是做悬雍垂的一个切割跟缝合，其实在打呼声，就可以有蛮多的进步。但是大部分的病人来找我们，不是只有为打呼声，他为的是呼吸中止，他担心他缺氧跟健康，所以我才跟病人讲说，我可以尽可能的满足每个病人的需求，但是你进来诊间，我一定问你说你最在意的是什么？那我们最常遇到的是老婆说，我最在意她打呼，对，因为睡不着，对，她好吵，因为根本没办法睡，而且隔天精神会很差，对，然后脾气就会不好，对，那所以我自己也做了打呼的手术，然后而且我是就整个去做，我也是很快就恢复，那也是有用雷射，也是用什么我都做过，然后用全健保的也做过，全健保可以做什么？就只是把雷射烧开而已啊，对，但是就是比较痛啊，比较痛，会很痛。我那时候反正我病人跟我说很痛，所以我也是拼了命就去吃 buffet， 我想看看哪些东西是术后病人可以吃的。然后呢？然后我一开始我老婆拿冰淇淋给我，结果我一吃我快哭出来，那冰淇淋是柠檬太酸了，整个伤口丢起来，所以他还需要一段时间他需要一段时间恢复。那个时候你怎么试？我什么都试啊，我哪些吃的可以，我就做基本。我赶快先问哪些比较 OK。生鱼片不错哦，这个我爱。有蛋白，但不可以加酱油。不能加酱，就什么都不要加。少对。可是可以啊，因为好的生鱼片其实只要新鲜是 OK 的，鲜味是 OK， 是 OK 的。对，就是我想要螃蟹面线啊，面线。但是我老婆那时候很热情帮我买个面线，结果一吃哭出来。它里面加蒜味，这么敏感。可是如果我这样用雷射的话，它这个时间我大概要复原才能完全。如果只是做比较高规的雷射，它当然就比较不痛，但是缺点就是它可能2-3年就会复发。那当然有的人会说没关系，我就再做嘛，因为就跟医美一样嘛，你打肉毒也是时间到就打，这也是一个想法，我觉得这没有不好。对。那你那时候做得到现在？我那时候做到现在快2年多了，还不错。老婆评价还不错。这个我就要考虑，可以认真列入计划清单。对。可是除了这个以外，我还可以做什么事？侧睡是一个好的选择。我现在都是侧睡。止鼾枕也是一个好的选择。止鼾枕。然后侧睡止鼾枕这个都算是比较 friendly 的啦。那还有人会戴牙套，这个我就没试过。然后呼吸器当然是首选，可是我们通常会建议做完睡眠检查再看看。因为我还是有点懒，因为要专门跑一趟去医院做检查，对我来讲会觉得好像怪怪的，还是花一点时间啦。对，因为要排时间。对，因为现在啦，我们至少在大医院睡眠的一些门诊，我们都还是很小心，就是说依照你睡眠的严重程度，再来帮你安排相关的治疗。那当然，改善打呼声音这件事情是最不难的。我可以问一下，改善打呼我可以用健保吗？它纯健保也 OK 啊，但就是你比较辛苦啊，你比较痛啊，你比较不舒服啊。那我觉得健保提供了很多还不错的服务，可是。那我那个可以理解，这个我觉得大概是这个样子，就走路可以到那边了，坐公车也可以到那边，啊，坐电车也可以到那边，那哪一个比较好？真的是看个人的需求了。但是他一定保证你可以到那边，对他保证你到那边哦，但是你恢复期会比人家再久一些。可是到睡眠中心的话，我要在那边睡。通常会建议睡一个晚上。我们医院大概是晚上9点来睡到隔天早上6点。但你9点不可能马上入睡。对啊，他一定是让你先调整一下，认识一下床铺啊什么。
那大概10点、11点关灯，那基本上希望你要睡到6到7个小时。可是早上6点睡到早上6点有点早。那又或者是有的人比较时间上没有办法配合，一个是居家睡眠，就是仪器给你带回家，把仪器带回家。对，这个也是一个还不错的做法。然后呢，你们再根据这些数据再去给他一些建议。因为如果你真的很严重，说真的，可能呼吸器是首选，或者是要开刀，但是开刀可能就不会只开一点点，因为改善打呼不难，但是如果要改善比较重度的呼吸中止，手术要做的部分可能就比较多。不过林子，像打呼是很多人都有，可是从打呼到会产生呼吸中止，这中间的界限，其实就是像我刚刚讲的问卷啦，然后又或是你有没有一些日间的症状，好比说你白天醒来觉得睡不饱，你觉得很累，每天早上起来就觉得其实我还可以再回去睡。会，这个我倒会。如果有这样的情况的话，就要小心了。你其实机会就比较高，50岁嘛，男生嘛，日间嗜睡嘛，然后打呼嘛，那有啦。那这个是台大他们做的一个研究，这个问卷他就问这8个问题，8个里面你只要中3个，你有的机会是90%啊。他这问卷之敏感的，你说8个里面有3个就90%的几率哦，就90%了，有2个还不一定，但是有3个。所以它的那个敏感度真的是还不错的哦。因为因为不久之前有一个新闻，是因为有一个也是因为呼吸中止，就在睡梦中，不能讲睡梦中了，就是在睡一睡就人就走了。所以呼吸中止我那个最近是看到那个新闻，就有一点怕怕的。可是，对我。可是我跟我太太2个人，大睡着以后，大家都看不到彼此的另外那一块。可是你刚才讲到说，就是睡，有一段时间哦，就是会睡起来之后会觉得还是累累的。对啊，因为你睡眠的时间越久，那你缺氧时间如果越久，其实你会遇到一个很有趣的问题，就是你睡午觉睡1个小时，你反而觉得起来超有精神，但是你睡比较久，你反而越睡越累。为什么？因为你深度的放松的时候，你的缺氧也拉长，所以反而是你在睡觉的时候有人跟你看 body。哦 ，OK。那你睡起来你就觉得怎么这么累？因为我有段时间很辛苦在缺氧。但是倒过来你睡午觉，因为1个小时还不够放松，可是呢还不够放松呢，换个方式就是你还不够那么缺氧。所以你反而得到一个还不错的休息。可是这个，可是我要确定我有没有呼吸中止，就一定要到睡眠中心去睡一次才准嘛，哈。通常会建议睡眠中心最准。那如果时间上不行，那就是居家睡眠，就只能带那个仪器带回家。哎呀，这个我就要小心了，因为可是我们比较这个不懂这个，但是有一个，可是我们在侧睡之后我就没有打呼声。对，那这样子我可以脱离那90%的几率吗？不好说，因为还是要看每个人情况。那你只是侧睡的时候某个姿势让你，的确有些病人平躺就很严重，侧睡就大幅减少。我跟我太太都是平躺的时候会有，我们在侧睡的时候就不会有。但是考量到几个面向，就是说虽然是这样，可是还是有老问题。第一个是你的肩膀受不受得了，你一直侧睡，所以我们换边。对你一直在换边滚来滚去在侧睡的时候，第一个是其实大部分病人因为打呼病人有些体型比较重，那他的肩膀可能反而睡久更不舒服。会，然后所以我们现在这个年纪呢，我们都一定会，我们2个都会有一个抱枕。对，那个抱枕就垫着脖子这个地方，没错。然后它的支撑力会降低我肩膀的压力，没错。然后对，因为没有的话，有时候会觉得甚至会觉得有点压迫到血管的那种感觉，有点麻麻的是吗？对，会。所以侧睡这件事情是我们的需求啦，是一个解决的方法，可是不是每个人都这么适用侧睡。对，因为其实后来睡有时候还是会翻回来平躺。对啊，可是因为睡着了，平躺的时候好像就比较 safe 一点，所以就还是看大家的状况。可是这个就没有药物嘛，药物的部分的确是有一些人在使用一些肺部的药物，但是它还不到正式的核可。那的确有一些研究目前有想要往那个方向走。所以要看未来。
第一个是看未来，第二个是其实我还是问病人说你会不会鼻塞嘛？你会不会早上起来喉咙很干？你晚上睡觉的时候会不会跟鱼一样张口呼吸？那如果你有这些问题的话，其实你可以用的药物就是鼻喷剂，鼻水的药，但是一些年纪比较大的，特别是男生，可能我们就不太敢给他太强，因为鼻子通了，有时候射物腺排尿的问题。治好上面治不好，那药的副作用是这样。这个是，好，40岁以前完全没有想过这些问题，50岁要什么问题都有，什么奇奇怪怪的考题都来。对，所以有时候会这样，但是我们都会看病人的情况，所以来医院做内视镜也是让我们知道说，哪里真的是比较狭窄，那哪里可能可以处理。对。不过对我们来讲，核心还是要让脖位不要让口咽的肌肉有训练到。那我除了用比如说刚才您讲到一个铜管乐器之外，还可以有哪些吗？其实你最无聊你就拿气球来吹啊。一样的意思。吹个10-20个气球，你要把气球吹起来也不是这么容易耶。会蛮酸的。对啊，他也是在练这边的肌肉。那当然，网络上一定有很多教学是教你怎么做一些肌肉的动作，但是说真的，会愿意那样做运动的病人，我真的遇到的太少了。那可是这个大部分都是发生在肥胖的人身上。没有，我有遇过很瘦的，有遇过那种漂亮的年轻小姐，但她鼻子很塞，可是她不会有呼吸中止。她有轻微的，然后有打呼。哇！我之前就有一个我太太的闺蜜，然后打呼超严重，结果男友约她说要去环岛，她想玩了，立马拒绝。她问我怎么办，然后我看看，我说那我帮你处理鼻子好了。做完鼻子手术，打呼声就说可以接受了，是正常人，降到可接受，对，可以跟男友出去，然后就后来也顺利结婚。好，我一定要提醒各位，各位听众，因为呢，这是对男生讲的，你绝对不能跟你自己的太太或另外一半或者女朋友讲说你打呼声很比我还大声，因为谢谢的意思，因为那样子，刚刚如果你直接跟太太讲话，好，那你就要安太座，真的，你说谢谢，